各位你好，我是沐晨。今天我们以3000做本金，一样我们不要用1/1000。3000我们该注意的就是自己的配注。我们要买一定是先降着买，因为我们还是前期等于。我们先买3块去看一下销矿回分状况。这里倍数不错，等等可以调高。开出一个 Maga Win， 我们的分数几乎没有什么变化。这边我们开始拉高了，等的就是一个机会。记住优倍数球一直丢也是一种好事。当你遇到时，可以等一个好的时机买，代表它是有分数要吐出来的哦。这边我们持续拉高，看能不能遇到免油。拉低再确定一次是否有要吐分。接到一颗100倍。这里我们很确定哦，等等后面一定有东西。接了好几颗，好爽。看来今天的晚餐是一顿好的。平转不要忘，因我们本小，所以刺激机台还是要的。这边我们涂销的很漂亮啊，2颗600倍们直接收下，24000先收下来。这边我们接绿豆也没关系，因为前面的红球倍数已经在那边了。哦，这个分数感觉后面还有东西。基本上哦，有拉出一点分数出来，后面有机会再凭转进免油。而且分数都不会太难看，甚至比上一次好。他如果想给你要红球丢到，你会怕。随便变都8000。接了好爽。这边也是25000。想要把烟火红球爱心追踪不要按，不然你会接不完。后面还有东西，丢了好几把免油里的红球平转可能也会接到。